我带你去解决你的打呼啊！你最近打呼很严重嘞。我对啊，听错，那你自己吧。不好意思，你们这边有没有止打呼的枕头？你是说止鼾枕吗？对啊，我在网络上看到说你们这边有一颗枕头可以抑制打呼的，很有用。有啊，我带你去看，就是这颗止鼾枕。看起来跟一般的没什么不一样啊，睡起来真的可以解决你的打呼吗？当然可以啊，这颗是我们实测超级有效的止鼾枕，只要是你有失眠啊、落枕、打呼的问题，这颗都可以帮你解决。这么有用？像这颗的话，就是主打柔软舒适性，而且它的透气效果非常好，高度也做的比较低，所以你在躺起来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呼吸是比较流畅的，自然而然你打呼的状况就会逐渐改善。这一颗不便宜吧？像市面上的话，通常都要1000起跳，那我们家只要309。哇靠，这么便宜！兄弟，你的打呼有救了啊。不是我的，是你的。